數，熱血抵抗大多數。言論太極不過為了開發未知數。制度無道，推反刺路，賣路建築新一套。無論被圍堵，被壓倒，退亦無路。價值容易碎，沉淪到經濟區。來憂慮不相似的思維太另類，共識裏陷入到想法，誰又會心虛？夢裏變成堡壘，歷久不衰。無論最終少數未夠否決大多數，同樣這般一貫熱血激發着考數。制度殘酷，即使有了定數，建築新一套。時尚被圍堵，在夜市世代流露。最珍貴的一秒，用心去剪裁，已失去的分秒，從此不歸來。錯失去跟所愛分享心中的怨跟愛。也許更多厄運遲早會趕來，究竟要怎施救來沖淡傷害？在一塊花瓣打不開，在一塊冰川跌深海，看生態每一天在變差，會否太低估這代價？本應急速進化，看似每況愈下，天國將近了，覺得嗎？我不要只安守於被窩溫暖中，我想勇敢一點，將你緊緊抱擁，世間有很